奶奶，您终于出院了，我给爸爸打个电话。爸，我接到奶奶了。可爱女儿真棒，把手机给你奶奶，我有话跟她说。好。奶奶。洪州。妈，今天您心脏病手术痊愈出院，我有紧急会议去不了，我派人去接，您怎么给拒绝了？我知道咱们家有钱，可你爸生前说过，做什么事都不要太张扬，我的乖孙女来接我就好了。好，妈，映雪今天过去接你，您不介意吧？你也知道，我和映雪错过了20多年，她现在还愿意跟我，虽然她也是二婚，但我觉得能和她在一起是我的福气。当然，妈，要是您觉得不合适，我肯定不会再婚的。自从佳琪妈妈走了以后啊，你身边就没个知冷知热的人。这2年我故意没见方映雪，就是想考察她。如果她真的善良孝顺，妈怎么会不乐意呢？正好，今天妈就帮你瞧瞧，看看她是不是像你说的那么好。妈，您见了她肯定不会失望的，我已经让人给您准备了接风宴，就等您回来了。简单点就好，别太铺张。好，就听您的，那一会儿见。奶奶，我去取一下药，你等我一下。好，去吧。映雪，我妈终于松口答应要见你了，你可得好好表现啊。真的吗，洪州？你放心，我一定会顺顺利利的把伯母接回来，让她接纳我。妈，咱们真的要来这种穷人的医院吗？你爸欠了一屁股债自己跑了，咱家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只要我能够嫁给这霍洪州所有的事情都解决了，你还可以继续当你的千金大小姐。所以今天我们必须把这个老太婆给哄高兴了。好吧。哎，对了妈，你知道那个老太太长什么样子吗？我怎么知道？这老太太这2年一直都不肯见我，好不容易打通一次电话，还是她孙女接。我想，这有钱人应该就是雍容华贵，气质非凡，一眼就能认出来。走。我的裙子！你个老东西，你不长眼啊！闺女，我在这坐得好好的，是你的裙子撞上了我的轮椅。闭嘴吧，老东西！明明是你这破轮椅刮了我的裙子。你怎么能动手打人呢？我打的就是你！你知不知道，我这条裙子可是全球限量3条的高定，就是把你这把老骨头卖了，你也赔不起。真是讲道理好不好？明明是你自己讲道理，跟你这种穷酸货讲什么道理？这大厅这么宽你不坐，你非要处在我面前挡我路，我看你就是想碰瓷。奶奶，你没事吧？他打我！你们凭什么动手打人？我就是打你了，怎么着？看看你们这些穷酸样，打你们这些下贱人的脸，我还嫌脏了我的手呢。哎呦，妈，快擦擦手，这穷人脸上细菌最多，可别感染什么不干净的病。你们简直不可理喻！裙子弄坏是意外，我们可以讲道理，也可以赔偿，但是你们凭什么动手打人？我奶奶都已经这么大年纪了，还刚做完手术。赔偿？就你们卖血都赔不起这裙子的一根线头。知道这裙子对我妈来说有多重要吗？这可是我妈第一次见未来婆婆，全都被你们给毁了。要是看我做不成千金小姐，你们就全都给我去死！哎，你们2个怎么回事啊？明明是你自己撞上来的，现在都打起老人来了。穿的人模人样的，在这欺负人，干的是人事吗？就是，你们怎么这样？你们这些下贱的东西，有什么资格在这跟我说话？我警告你们，你们最好在这给我少多管闲事。我今天可是来救未来婆婆的，
要是耽误了我的大事，就是把你们几个贱人卖了，你们都承担不起。未来婆婆，这声音怎么这么熟悉？好像在哪里听。佳佳，你们简直是无法无天！我要报警！我死了！你报一个试试！在这江城，就是把你和你这个贱人孙女打死，也没人敢多说一句话。我打死你们2个贱人，就像踩死2只蚂蚁一样简单。你视别人的生命如草芥，连基本的人性都没有。哪一家豪门能容纳你这种蛇蝎毒妇？你嘴巴老东西，你竟然敢诅咒我！我看你是活腻了。让开，拿来吧！真的，太过分了！爸，太吓人了！老东西，今天我就要打死你！别打我奶奶！这下好了，院长终于来了。哎，院长，就是这对母女在那里欺负人。你们在干什么？为什么要在医院殴打病人和病人家属？保安，把这几个闹事的给我带走！我看谁敢动我！您是方映雪，霍总的未婚妻。没错，是我。我马上就要嫁入霍氏豪门，成为霍洪州名正言顺的太太。你们这家医院未来的女主人就站在这儿，这所有的一切，包括你们，以后都归我管。太嚣张了，太霸道了，这人也太无理取闹了吧！你刚才说你要嫁给谁？霍洪州？奶奶，你个老东西！洪州的名字也是你配叫的。我未婚夫可是霍氏集团的董事长。霍氏集团那可是你们几个穷鬼踮着脚尖几辈子都摸不着的名门望族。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叫他的名字？你就叫方映雪？没错，我就是霍氏集团未来的女主人方映雪。哎呀，都怪你们这2个贱人，把我的裙子给我弄坏了，害得我不能得体的出现在我未来婆婆面前。真是没想到，洪州竟然看上你这个嚣张跋扈、品行低劣的女人。你放心，这辈子你都不会进霍家的大门。你这个老不死的，你竟然还敢诅咒我！看来是我刚才太心慈手软了。现在我就让你知道得罪我方映雪的代价。佳佳，还想护着这老东西，做梦！佳，平白无故打人！你放开他！佳，哎呀，我的燕窝啊！佳，你们几个把这个贱人给我抓起来！我这一盒燕窝要80万，这是送给我未来婆婆的礼物，全被你这个贱人给毁了！放开我！佳，你们放开他！霍总，接风宴已经准备好了。知道了。佳琪接到妈已经1个多小时了，按理说该到了，怎么还没回来？你们竟然敢得罪我，我看你是活腻了！
想接电话求救呀？没门儿！我告诉你们，今天啊，就算是你们2个人死在这儿，也没人敢来救你们，因为来了也没用。在这江城，还没人敢得罪我方映雪。你们一定会后悔的。后悔？等我成为了霍氏太太，我第一件事就是把你们这些垃圾全部赶出江城。妈，这2个贱人居然打碎了你给老太太买的极品燕窝，这要是那个老太太因此对你有意见，这可全都是他们的错。你放心，没这个机会了，这辈子你都进不了霍家。你个老不死的，还敢嘴硬！刚才光顾着收拾他了，我忘记收拾你了啊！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怎么回事？佳琪从来不会挂我电话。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是不是出事了？备车去医院。是。你敢阻止我？怎么？你是不把我放在眼里吗？方映雪马上就要成为霍总的妻子，不能得罪呀。嘿嘿，我是怕闹出人命，不好收拾。区区一条人命而已，我方映雪赔得起。就算他们2个垃圾都死在这儿，这霍家自然会有人出来替我摆平的。你会后悔的，你一定会为你今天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的。你以为你是谁呀？敢在我面前大放厥词！你个老残疾！今天我就要打到你跪地求饶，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嘴硬！我是谁？我是霍红州的母亲向德荣。我就是霍红州的母亲向德荣。她是霍红州的女儿霍佳琪。什么？她是霍红州的母亲向德荣？没听说过老夫人要来咱们医院看病啊，应该不是吧？哎，我呸！你们这2个穷酸货，竟然敢冒充是霍家人！谁不知道这霍氏啊，可是江城第1大豪门。就你们这身地摊货，9.9块，哈，包邮的吧？啊！霍家老夫人和霍家大小姐出门，怎么可能会穿成你们这副穷酸样？妈，别跟他们废话了。既然这张嘴不会说话，那不如就别要了。对，是该给他们长点记性。你们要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哎呦，这就害怕了。刚才不还嘴硬的很吗？你居然敢咬我！你这贱人还敢推我！佳佳，刚才就是你这只手推的吧？那我今天就先废了你这只手！不要打我的佳佳！你放开我！我奶奶心脏病犯了！你放开我！你让我放我就放啊！放开！你！这就是向德荣！啊！
什么？她真的是向德荣，霍洪州的妈，这怎么可能呢？什么？向德荣？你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看，这上面到底是什么？这个满身穷酸味的老太婆，怎么可能会是我未来婆婆呢？对不起，我眼花看错了。奶，想吃药？你问过我了吗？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我死也不会让我儿子娶你。你这个老不死的东西啊！你活着就是浪费社会资源，我送你上路啊，正好就是为社会做贡献了。奶奶，把药给我按住他！奶奶心脏病犯了，不吃药会死的。放开我！放开我！你快把药给我！我求你了，把药给我吧。想要药啊？可以呀，不过我得看看你们的诚意。你要干什么？2个选择，要么看着我把这些药碾碎，要么就跪下磕头认错。你磕一个头，说一句对不起，我呢就给你1颗药。啊！不要！想不想救你奶奶，那就要靠你了。乔乔，把视频直播打开。没问题。你到底磕不磕啊？你要是不磕的话，那这个老太婆可就死定了。还我说，你们也太侮辱人了，这简直不是人干的事儿吗？是啊，你们适可而止吧。没错，还要直播，这也太过分了吧。佳琪，不要，我宁愿死，我也不能让你，不能让奶奶在我面前死去。只要我磕头道歉，你就会把药给我，对吗？当然了，我方映雪说话算话。好，我磕。继续让大家伙儿都看看这个小贱人是个什么样的软骨头。继续，别停啊！我这刚找好角度拍着呢。别停啊！啊，霍总，不好了，医院有人在闹事。什么？你看，这是直播。啊，这是。人太多了，看不清了，开快点，再开快点。是，快点，再快点。现在可以把药给我了吧？药？哎呦，什么药呀？乔乔，你知道是什么药吗？没有啊，妈，我可没有听说过什么药啊。是你这个贱人自己想跪下道歉的吧？哎呀，我们怎么了？你能拿我们怎么样啊？快，把药给我！滚开吧你！佳佳，你们说话不算数！我都已经按照你说的做了，你究竟还要怎么样？我就是说话不算话，你能把我怎么样呀？我就是要看着这个老太婆死。方小姐，要不就把药给他们吧，这样下去真的会出人命的。一个老贱人死了，我方映雪赔得起。你这是草菅人命，是要遭天谴的。你们这些贱民懂什么？这2个贱人
不但弄坏了我的裙子，还弄坏了我的礼物。今天他们两个贱人就别想活着离开这家医院。方映雪，你会后悔的。后悔？你这个老东西还敢嘴硬！这些药就算是我一粒粒碾碎了，我也不会给你。你呀，就乖乖的等着死吧。奶奶，哎呀，什么情况？听说有人闹事，已经派人去解决了，但是具体什么情况还不太清楚。快带我过去。是。现在药没了，这个老太婆就等死吧。方映雪，你一定会后悔的，一定会为你今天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代价？你让我付出代价？你一个乡巴佬，真是笑话！我马上就要成为霍氏集团的女主人了，成为这江城啊最尊贵的首富夫人。你们两个贱人还敢口出狂言！首富夫人，你做梦！只要我奶奶不点头，你这辈子都休想踏进霍家的大门。要不是因为你们两个贱人弄坏了我的礼物，他的母亲怎么可能会对我有意见？佳佳，我的佳佳。奶奶，你一定要撑住！就在前面。奶奶，你醒醒啊，奶奶！方映雪，你会遭报应的！这没气儿了吗？你出人命了！太过分了！光天化日之下，你逼死人命啊！老太太太可怜了，这母女也太过分了吧！死了正合我意，这种低贱的老太婆，活着也是浪费空气。至于你，很快啊，就可以在地下和这个死老太婆相见了。我一定不会放过你的！哎，乔乔，把消毒水拿来，我要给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贱人好好的漱漱口。给。哎，拉起来。哎呦，哎呦，我倒要看看你这个小贱人喝下这瓶消毒水之后，还会不会那么嘴硬。住手！你今天必须得给我解释！给我就是这样的！你今天必须让我说话，要不你走一下！赔钱！住手！快点！你们在干什么？霍董，这几名患者家属对治疗方案不满，已经在这里闹了1个多小时了。医院是救死扶伤的地方，不是你们来撒野的。把这些医闹的送去警察局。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走！走，快走！快点！老夫人到底在哪？对不起，霍董，是我搞错了。这里是急诊，老夫人在门诊大厅。赶紧带我过去。今天我倒要看看你这个小贱人喝下这瓶消毒水之后，还会不会那么嘴硬。方小姐，要不还是算了吧，这消毒液喝下去是会死人的。你马上就要看到霍老夫人了，在这个关键的时候，要是真的搞出人命，是不是不太吉利？万一要是让霍董知道了，是不是也不太好？是啊，哎呀，也对，不能让这两个贱人的血冲撞了我的大好日子。方一雪，你做梦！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我爸要是知道你的真面目，
绝对不会娶你的。霍总，前面就是门诊大厅了，老夫人就在那里。普天之下就没有王法了吗？王法？在这江城，我方映雪就是王法。等我成为了霍氏集团的女主人，你们这群贱民就是跪在地上给我舔鞋的资格都没有。我们霍家的一根头发丝儿啊，都比你们这些贱民的命都重要。等我妈成为真正的霍氏女主人，你们在场的有一个算一个，到时候你们都会为今天的多嘴而付出代价。别多说话，怎么办啊？瞧瞧你，快看这个小贱人啊，像不像一条快死的哈巴狗？赖皮狗，汪汪叫！你醒醒！妈，你既然都这样了，还要去找那个老贱人，真是死也要死一块呢。正好让这一对贱人祖孙在黄泉路上有个伴儿。你在干什么？打死人了，死了！哎呦，映雪，洪州，你怎么来了？我听说有人在闹事。啊，刚才啊，确实有医闹。哎呀，你看，把人家的裙子都刮坏了，还有我给伯母买的礼物，全部都摔碎了。这些人敢在霍家的医院闹事，我一定不会放过他们的。洪州，就是因为这些人闹事，我才没有去接到伯母。你不会生我的气吧？对不起哦。你没有看到我吗？没有啊。好，我知道了。不好了，方小姐，我刚接到行政来的电话，说霍总已经在赶来的路上了。什么？妈，要是霍洪州看到你这样就不好了。我不能把这么多年积攒的淑德贤良的形象给毁了。算了，今天算你们命大。再有下次，我绝对让你们生不如死。来人，快把他们抬出去！快！啊，洪州，我们赶紧去接伯母吧，别让他老人家等着急了。洪州，你怎么了？啊，没事，我刚才好像听见我女儿的声音了。你呀，一定是出现幻听了，肯定是你太担心他们了。可能是我听错了。洪州，我们赶紧去接伯母吧，别让她等着急了。这两个人是怎么回事？就是他们刚才在医院里面大吵大闹的，撒泼打滚，还把伯母的一些营养品给打碎了，自己还把自己搞成这副样子。要我看啊，这就是报应，恶人自有天收。洪州，我们就别管他们了，省得惹一身晦气。原来就是他们。霍总，事情不是这样的，明明是……这位大姐，饭可以乱吃，这话可不能乱说。洪州啊，最不喜欢说那是非的人了，你说对吗？是啊，阿姨，您刚刚是不是看错了呀？刚才这两个人闹得这么厉害，您没看见吗？是啊，霍叔叔，我说的都是真的，院长可以作证。是这样吗？的确是这样的。这两个人在医院闹事，确实不该纵容。
洪州，我们赶紧去接伯母吧，别让她等着急了。是啊，霍叔叔，别跟这无关紧要的人浪费时间了。院长，还不快把这2个人赶紧送去治疗？哎，快把病床推走！映雪、乔乔，还是你们明事理，我们快走吧，得赶紧找到我妈和佳琪。洪州，你怎么了？刚才那个人手上的手镯很像我妈的。洪州，你这一定是关心则乱。伯母的镯子那么贵重，你一定是看错了。我们去住院部那边找找看看吧。说，霍董，我刚接到通知，您的母亲和女儿刚送到 ICU 抢救。什么？我马上过去。洪州，谁在抢救啊？佳琪和我妈现在在 ICU 抢救，他们1个小时前还好好的，怎么会突然抢救？到底是谁干的？要是让我知道是谁把他们害成这样，我一定让他付出代价。刚送到 ICU 抢救，难不成那2个病人真的就是霍洪州的妈妈和女儿？妈，佳琪，霍董，你来了。听着，请最好的医生，用最好的药，无论用什么方法，一定要把他们治好。您放心，我们会竭尽全力的。洪州，你不要太担心了，伯母和佳期吉人天相，一定会平安无事的。他们怎么会突然进 ICU？ 都怪我！要是我今天去接他们就好了。这怎么能怪你呢？一定是今天医闹给误伤了。哎呀，我今天带来的东西全被那些人给摔碎了，这初次见面空着手也不好。洪州，我和乔乔去买一些新的补品带来。映雪，还是你想的周到。你的母亲就是我的母亲，我们之间说话干嘛这么客气呢？谢谢你，映雪。那我们去了。妈，这也太巧了，又是奶奶又是孙女的，该不会真的是我们遇见的那2个贱人吧？你胡说什么呢？他们2个穷酸货怎么可能会是霍家的人？这霍家老夫人和大小姐出门，怎么可能会穿得那么穷酸啊？而且还不带保镖啊？说的也是，不过我们现在真的要给那个老太婆买补品了。怎么？难道你还真的想装孝顺，一直陪在那儿啊？哎呀，看看这是什么？那这可是洪州啊亲手给我的副卡，想刷多少就刷多少。乔乔，今天啊你随便刷，就当是提前庆祝我们成为霍家的女主人了。好，刚好啊，我看上了一款新款包包，买。佳琪，你醒了，爸在这儿。爸，你终于来了。奶奶呢？奶奶怎么样？霍小姐，老夫人还在 ICU 抢救。爸，对不起，是我没有保护好奶奶。傻孩子，别胡说，怎么会是你的错？医生，我女儿伤势如何？霍小姐身上多处软组织挫伤，额头需要缝针，左手腕骨裂，但是抢救的非常及时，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大碍了，但是还需要后续很长一段时间的精心调养，必须绝对尽我休息。谁？是谁这么狠毒，对你们做这种事？是爸爸不好，爸爸来晚了。早知道是这样，就是推掉所有工作，也要亲自接你们。不，爸爸，
该说对不起的人不是你。佳琪，告诉爸爸，到底是谁干的？爸爸发誓，我一定让他们付出千倍万倍的代价。是你的未婚妻方映雪。佳琪，告诉爸爸，到底是谁把你害成这样？是。进。霍董，好消息，霍老夫人已经脱离了危险期，生命体征平稳，现在只要等老夫人醒过来就行了。太好了。奶奶没事了。佳琪，你还没有告诉爸爸，到底是谁干的？方映雪、沈巧巧，你们如此欺骗我爸，我现在说了他肯定也不会信。这个仇我要亲自报，我要让你们尝遍我和奶奶受过的苦，跪在地上求饶。我不认识他们。霍鸿昭的女儿竟然拒绝我们探视，真是不知道到底哪里得罪她了。哼，越是这样，我们就越要拿下这老太太，无论如何都要进去探视的。嘿，把门打开。抱歉，霍总特意交代，不是家属一律不能进入探视。我是霍董的未婚妻，连我也不能进去吗？霍董明确指示，除了他和霍小姐，其他人谁都不可以。等我嫁给了霍鸿洲，成为这的女主人，我希望你们两个能继续像今天这样拦着。乔乔，我们走。妈，这怎么回事啊？这霍鸿洲怎么还不让你进去啊？到时候我们跟霍鸿洲一起来，那个时候就等于是官宣了。哎，这样，这医院上下所有的人都知道我就是霍鸿洲的未婚妻。那我不就是想去哪儿就去哪儿了？还至于看那些下等人的脸色？这个眼神，妈，你怎么了？没什么，可能是看错人了。我们走吧。这些补品怎么办啊？花了好多钱呢。哎呀，我们去找霍鸿洲，走。你没认错人，方映雪，你居然还有脸来见我奶奶！等着吧，你加诸在我们身上的痛苦，我会一笔一笔的和你们算清楚。奶奶，你终于醒了，你感觉怎么样了？奶奶好多了。佳佳，我的乖孙，你受委屈了。你的伤怎么样了？还疼不疼了？不疼了。我看到奶奶醒了，我就什么都好了。那个恶毒的女人呢？你爸爸他知不知道？知不知道就是他。奶奶，你别动气。这件事我还没有告诉爸爸，是方映雪干的。为什么？总之，奶奶，你就听我的，这件事情我要亲自处理，我一定要让方映雪和沈巧巧当着所有人的面原形毕露。好，奶奶支持你。妈，你醒了。鸿洲，太好了，
佳琪说不知道，但是我还是要问问您，您记得当时发生了什么吗？到底是谁对你下毒手？记不清了。妈，佳琪，你们放心，不管是谁，我一定让他们付出代价。好了，咱们不说这些了。等你们出院，我就办一场隆重的接风宴，把亲朋好友请来，好好聚聚晦气。接风呀，这是个好时机。方映雪，你不是很想嫁进霍家吗？我就在你最期待的时刻，让你身败名裂。对了，映雪特意来看你，被保镖拦在外面。既然你醒了，我让她进来问候一声。映雪，进来吧。映雪，瞧瞧。红州，我特意买了上好的补品，想给伯母补补身子啊。是啊，霍叔叔，这可是我妈特意挑了很久的呢。知道你孝顺，但我妈刚醒，需要静养，现在不想见任何人。你的意思是说，伯母不想见我？别多想。等我妈和佳期身体养好后，我会办一场隆重的接风宴，到时候正式把你们介绍给他们。好，我都听你的。佳佳，你告诉奶奶，你为什么还不把方映雪伤害咱们的事告诉你爸爸？奶奶，我们现在去说，爸爸未必会全信。方映雪她在爸爸面前伪装得太好了，说不定还会反咬一口，说我们是因为不喜欢她而编造的谎言。那到时候，爸爸就会被夹在中间，被蒙蔽，说不定还会促成方映雪进入霍家。所以，我们先不要打草惊蛇。你想怎么做？我们要等一个合适的时机，让爸爸亲眼看见，亲耳听到，在方映雪和沈乔乔最得意、最嚣张的时候，让他们自己暴露出本来的面目。我要让他们在医院里对我们做的每一件事，说的每一句恶言恶语，都被爸爸和所有人亲眼看见。我知道了，不是不报，是时候未到。没错，我们要把这对心术不正、坏事做尽的母女彻底赶出霍家。他们必须为之前对我们以及对其他有可能伤害过的人所做的事付出应有的代价。慢点，妈。妈，这位林老医师医术通神，一定能让你彻底康复。是啊，奶奶，听说这位林老医师啊，可是连江城很多大人物都要排队求见的神医呢。您调理完这次啊，肯定就能康复了。有心啦。这些保镖会保护您和佳琪的安全。宴会厅那边我得先去招待，今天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接风宴。太张扬啦！看个病怎么这么兴师动众的？是啊，爸，我跟奶奶进去就行，这人多了反而不好。上次您跟佳琪遭遇的那些，我实在放心不下你们两个人。那就你们俩跟着吧。你们两个一定要保护好老夫人和大小姐，其他人在外面随时听指令。是。爸，那我就跟奶奶进去了。奶奶，走吧，我推您进去。您好，我们预约了的。林老医师正在里面忙，一会儿就出来。您二位到偏房稍等片刻。好。妈，咱们来这破地方干什么？哎呀，你懂什么？这林神医啊，可是国宝级人物，多少名贵想请他都请不到呢。
如果我们能找到他，给老太太治病，还怕不能讨她欢心吗？行了，赶紧进去吧。二位是看诊还是抓药啊？我们来找林老神医，林医师。请问你有预约吗？没有预约，现在就帮我们安排一下吧。不好意思，林老神医今天的预约已经满了，暂不接诊。你知道我们是谁吗？就敢这么说话？我们大老远跑过来，你说不接诊就不接诊了？啊，这是林老的规矩，他今天只接待一位客人，二位改日再来吧。规矩？我告诉你们啊，在这江城，我方映雪就是规矩。听好了，这位就是霍氏集团董事长霍洪洲的未婚妻，得罪了我们，小心你这破医馆啊，明天就开不下去。霍氏集团董事长霍洪洲可是江城首富，首富的太太我可得罪不起啊。可是那边那位也是霍董亲自预约的，这是怎么回事啊？既然知道了，就赶紧去帮我们安排林医师和我们见面吧，否则这后果你们两个可承担不起啊。这算了，你告诉我是谁预约的，我亲自去找他谈谈。啊，就是那边的老夫人和小姐，不过他们是半个月之前就已经预定了的，而且是霍洪洲霍董亲自约的。妈，他们居然是霍洪洲亲自预约的。我怎么没有听说？霍洪洲跟我说过这件事。看那个女的的身材，该不会是霍洪洲在外面养的小情人吧？还带着王妈子一起来看病。我倒要看看这个小贱人是个什么货色。走。听说是霍洪洲帮你们安排了预约，你们是他什么人啊？你又是霍洪洲什么人啊？听好了，我呢就是霍洪洲的未婚妻方映雪。霍洪洲马上就要和我妈结婚了，你们识相的就赶紧滚开，别自找难堪。今天我们见面呢，我可以当不知道，但是林老医师啊，现在必须先跟我去给我未来的婆婆治病。如果耽误了我婆婆治病，你们两个人后果承担得起吗？未来婆婆，我怎么不知道我儿子要结婚了？你又是谁呀？我是霍洪洲的母亲，向德荣。哎呀，原来是伯母呀！你瞧瞧我这，大水冲了龙王庙啊，冲撞了您。哎呀，瞧瞧，快叫奶奶，这样我们以后就是一家人了。一家人，就凭你，这辈子都别想。怎么是你们？你们是医院里那两个不知死活的贱人。霍洪洲怎么可能会给你们预约呢？这简直就是天大的笑话！肯定是你们搞错了，还不快赶紧查清楚！好的，我们马上就去复核一遍。复核100次，结果也是一样的，就是我父亲霍洪洲亲自为我奶奶向德荣预约的林老神医。你胡说八道！这霍家千金怎么可能会穿得像你这样？就是，霍家大小姐和霍老夫人怎么可能是你们这种穷酸样？承上启下，拜高踩低，我们霍家绝不允许你这种人进门！哎，你个老不死的东西！上次在医院没打死你，简直一笔遗憾！方映雪，你再敢说我奶奶一句试试！查清楚了，这二位确实是霍洪洲霍董亲自预约的客人。你说什么？这怎么可能？方映雪，现在知道站在你面前的就是霍洪洲的亲生女儿。什么？那天被你害得心脏病发作的就是霍洪洲的亲生母亲，被你踩在脚下肆意羞辱的就是霍家唯一的大小姐。你说什么？
以踩碎我奶奶的救命药，逼我当众下跪的时候，有没有想过今天？妈，他们不会真的是霍红州的母亲和女儿？妈，不对，如果他们真的是霍红州的母亲和女儿，那当时在医院的时候，他们为什么没有向霍红州告状？而且霍红州也没有为难我们呀。是啊，你们这两个贱人居然敢骗我们！哎呀，真是差点就被你们这两个贱人给骗了！你们两个骗子，胆子可真不小。上次在医院吃了亏，所以就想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来报复我们，竟然还敢冒充霍红州的母亲和女儿，真是良言难劝，该死的鬼！居然还觉得我们是冒充的。小贱人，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演得很好啊？我们有没有演？等会儿你就知道。好，我等着。我一会儿啊，非要揭穿你们这两个人的真面目，让你们乖乖的跪在地上求我。哎，我不管他们俩用了什么办法拿到预约，现在立刻去请林老神医出来见我。这家医馆可是由我们霍氏集团全资投资的。方女士，这不合规矩啊！规矩啊？来，不就是钱吗？这张卡可是霍红州给我的副卡。我不管他们花了多少钱，我愿意出双倍啊不，3倍的价格。只要林神医现在能给我未来的婆婆治病，刷多少随便。方映雪，你是不是觉得这世上所有的东西都是可以拿钱买到的？你个小贱人，少给脸不要脸！如果你们两个现在立刻给我滚蛋的话，我可以当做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否则我让你们两个在江城待不下去。该滚的人是你，拿着你的臭钱和你未来霍太太的梦，马上从我眼前消失！你个老不死的，这可是你逼着我打你的！你们两个真的是霍红州身边的贴身保镖？不可能，这怎么回事啊？退下，现在还暂时用不上你们。你个小贱人，这指挥男人倒是挺有一手啊！依我看，一定是你这个贱人跟这两个保镖有一腿！啊！污言秽语！你个贱人，你居然敢打我！这不会说人话的嘴，就该打！我真应该让我爸爸听听，他心目中温柔贤淑的你到底是什么德行！你个贱人，我……这一巴掌是打你在医院里打我奶奶的，这一巴掌是打你让我当众下跪的。他都掏出霍红州的副卡了，另外两个人身份不明，不能得罪未来的霍夫人。这位小姐，你怎么能打人呢？方女士可是霍总亲自给副卡的人，我们得罪不起啊！更何况你二位的身份，我们可还没查清呢。这一巴掌是打你狗眼看人低的！疯了，你这个贱人简直是疯了！我做的不及你对我和奶奶的1/1000。霍红州给我打电话了，等他来了，你们就死定了！接啊，开免提。喂，红州，你快点来，我们被人欺负了，就是上次在医院闹事的那两个女人，他们今天又过来欺负我，找我麻烦，他们还打我。你在哪儿？我在医馆呀。我听说这林神医医术高明，我想请他给伯母治病啊。你在神医馆？我妈和佳琪也在那儿。什么？我没有见到佳琪和伯母呀。不会吧？一会儿我亲自过去。好。哎，红州，你别着急啊，我就在这儿呢，我等你来。爸，你，小贱人。这红州啊，马上就过来了，一定是你们这两个贱人占用了霍老夫人的名额，也不知道用的是什么手段买通了她身边的两个保
保镖。等洪州来了，你们两个就死定了。说你蠢，你还真是蠢。方映雪，到现在还在自欺欺人呢。妈，别跟这些贱人浪费口舌了，赶紧找到霍老夫人才是要紧事儿。对，哎，你们几个，这霍老夫人都被调包了还不知道？难道你们真的要给这个老残废看病吗？是，我现在就去找林老医师解释清楚。我看谁敢动！哟，不给你点颜色瞧瞧，怎么你还蹬鼻子上脸了？喜欢嘴硬是吧？看我不撕烂你的嘴！你小贱人，你别以为找来了两个废物，我们就怕你，是吗？放开我！你们这两个贱人，为了报复我们，你们竟然还敢花钱雇保镖，你们真是下了血本啊！雇霍家的保镖，保护我和佳期是天经地义的事。霍家的保镖，我看啊，是不知道陪睡了多少次才换来的。住口！乔乔，霍家的保镖自然是听从霍家主人的命令，哪里轮得到你在这胡言乱语？你竟然敢打乔乔，你个贱人！这一巴掌是打你出言不逊，这一巴掌是打你教女无方。你个贱人，你给我等着，洪州马上就到了。现在处理他们还不是时候，他到了才是你们真正的死期。但是这还远远不够，今天给我奶奶治病才是头等大事，我们的账现在立刻从我眼前消失。妈，还不止眼前亏，咱们先撤，回头再找他们算账。你给我等着！带走！你给我等着！至于你们，这位小姐，你们太过分了，我们可都是按规矩办事的。是啊，不就是认识几个臭保镖吗？还真以为自己是千金大小姐了。你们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喂，爸。佳琪啊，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刚给你映雪阿姨打电话，她说你也在医馆，可是没看见你们，把爸爸急死了。我现在正在赶过去的路上。爸，你不用来了，我没事的，我跟奶奶正在医馆呢。只不过我要帮你开除几个拜高踩低的店员。发生什么了？哦，你跟奶奶是不是受欺负了？爸，我都已经处理好了，你就按我说的做就行。好，爸知道了。真当自己演电视剧呢，在这儿。是不是好戏？一会儿就知道了。把他们松开。什么？总部亲自下发的解雇令？为什么呀？我也一并被开除了。我也一并被开除了。大小姐，是我没有眼无珠，刚才在胡言乱语，刚才都是他们逼我们这样说的呀。是霍小姐，我们错了，求您高抬贵手，放过我们吧。我家里还有老人孩子要养，我不能失去这份工作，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把他们都给我赶出去！别，霍小姐，霍小姐。走吧，奶奶，我带你去看林神医。走啦。洪州，你都不知道他们今天有多过分，当着那么多人的面羞辱我，完全都不把我放在眼里。好了，别哭了，为那种人生气不值得。霍叔叔，
那些人就是看在你跟我妈妈相处这么久，却迟迟不给我妈妈一个正式的名分，所以才敢这么欺负我们的。乔乔，别这么说你霍叔叔，你霍叔叔他有自己的考量。让你们受委屈了。今天我母亲的接风宴上，我会当着所有亲朋好友的面，向大家正式介绍你。这样，以后就再也没有人轻视你了。真的吗？红州，你对我最好了。你看那边。啊，这个女人是谁啊？没见过呀。不知道，她身上穿的是全球唯一的一个奢牌高定。你说她什么来头啊？我听说她是霍董身边那位方映雪。你们说，霍董今天是不是要宣布他们结婚的消息？今天我们就要越高调越好，让霍家上上下下的人都看清楚了，这谁才是未来的女主人。过了今天，妈你就在江城有头有脸了，到时候看谁还敢小瞧我们。我们过去。方女士今天真是光彩照人，令千金也是越来越漂亮了。都是洪州照顾得好，这总把什么最好的都给我们母女。霍总对您的心意啊，我们在座的各位可都看在眼里。以后啊，还要请您在霍总面前多为我们美言几句。那是自然，霍叔叔最疼爱我妈了。等我妈真正加入霍家，好处少不了你们的。哎，妈，慢点儿。妈，今天我想借这个机会，把映雪正式介绍给您和佳期，也向亲朋好友宣布我和映雪的婚讯，您看合适吗？妈，映雪真的很孝顺，她跟别的女人不一样。我和她错过了那么多年，现在都经历着失去挚爱的痛苦，老了也能相互照应。当然，如果您和佳期不同意，这婚我不结了。同意，我们怎么会不同意呢？是吧，奶奶？是啊，我们同意你们结婚。太好了，妈，谢谢您理解。那我今晚就宣布这个好消息。方映雪、沈乔乔，这份惊喜一定会让你终身难忘。好了，我们进去吧。好。霍董，您交代的东西都准备好了。不过呀，还得请您过目一下。妈，我给映雪准备的求婚礼物，我得先去看一下。好，你去吧，我跟佳期先进去。我很快回来。佳期，照顾好奶奶。好。这边请。佳期，走，我们去会会那未来的霍太太。好久不见。这两位是看着有些面生啊。坐轮椅上那位，该不会是霍老夫人吧？那他旁边那位一定是霍董的女儿佳期小姐。走，我们过去。老夫人，您气色真好。这些年啊，您一直都在休养，我们都想去探望您。
可是啊，您又不见客，现在总算是见到您了。是啊，佳期又从不参加这种家宴，我们许多年未见，现在都这么漂亮了。妈，那边是什么情况？听说今天霍老夫人要带她的孙女儿来，这可是我们表现的好机会啊！我们一定要给她留下最好的印象。走，好，让开！我再说一遍，你们给我让开！你们知道拦的是谁吗？让他们过来。伯母，您好，我是方映雪，我之前就一直想见您，听说您最近在静养，我们就不好打扰您。妈，快抬头，快抬头！怎么是你们？你们怎么在这儿啊？因为这个接风宴就是为我办的。妈，难道她真的是霍红州的妈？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呢？我知道了，你们这两个贱人为了报复我，都跟到这儿来了呀！保安，保安呐！保安，怎么了，女士？哎，保安，我说你这是怎么做事的呀？怎么放着两个不相干的人就进来了？两位，你们有邀请函吗？我们不需要邀请函。哎，你们大家可都听到了吧？这两个人啊是没有邀请函的，所以说他们就是偷偷溜进来的。你说你们为了报复我们，还真是处心积虑啊！什么？你的意思是他们不是霍夫人和霍家大小姐？当然不是啊！我今天在医馆可见到他们了。本来啊，我是想去医馆请神医给霍老夫人治病的，没想到让这两个贱人居然抢占了霍老夫人的名额。哎呀，也不知道是从哪儿打听到今天的接风宴，专门跑过来啊，冒充行骗。说，你们碰瓷霍家打算碰瓷到什么时候？你少血口喷人！我们血口喷人？哎，你们有见过这两个人吗？你见过吗？他们是霍家老夫人和霍家的大小姐吗？霍老夫人我没见过，佳期小姐我们确实也多年未见了。是啊，霍老夫人常年静卧在家中不见客，佳期小姐更是不参加宴会，从来没有在公共场合露过面。这就对了嘛！所以说你们两个贱人竟然胆大的敢来冒充，你们不想活了？我们没有冒充，我奶奶就是霍红州的母亲向德荣，我就是霍红州的女儿霍佳琪。是吗？证据呢？那你们拿出证据啊！你们要的证据就在这儿，就在这儿！啊，哎，真的是，真是全家福啊！这还能理解？能吗？啥？说不定是有成分呢。这有合影，应该就是真的吧？是啊，有图有真相啊！不过就是一张照片，能说明什么呀？现在这 PS 技术这么高，任何人啊都是可以伪造的。我看啊，就是你们这两个贱人处心积虑拿出假照片来骗我们。没错，这肯定是假的，一张静态照片根本不能算数。他们说的确实没错，现在确实有很多伪造技术骗人的。是吗？那你们觉得什么样的证据才足够真实？要不要我现场给我爸爸打视频电话？对了，打视频我们才信。好呀，打呀，有本事你现在就打呀！不敢了吧？不敢了就赶紧滚！妈，他真的打视频过去了，这……
这肯定是在装模作样。佳期，怎么了？是不是等着急了？爸爸，你那边还顺利吗？差不多了。你们先在宴会上玩得开心，我很快就到。好，那你可要快点过来，我跟奶奶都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见到你了。迟到了，照顾好奶奶。嗯，好。怎么样？现在总该相信了吧？这还真的是霍董，所以他们没有骗人。随便弄个 AI 视频，就想骗我们大家呀？大家别被骗了，对面的霍叔叔一看就是 AI 合成的，现在想合成一个视频有什么难的？连声音都能模仿。所以说，你们根本就没有实质性的证据。确实，我之前还被我朋友 AI 换脸视频骗钱了呢。所以他们真的是骗子。给照片说是 P 的，给视频你们说是 AI 换脸，难道要我爸爸亲自来到现场，你们才肯相信吗？还有你们这些墙头草，风吹两边倒，他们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罢了，红州马上就到，是真是假，自有分晓。你们等不到这个时候了。你想干什么？如果今天洪州知道你们这两个贱人在他母亲接风宴上胡搞，哎呦，他一定会大发雷霆的。你们大家可都清楚的，今天可是霍老夫人非常重要的接风宴，怎么能让这两个来历不明的人来这瞎搞呢？方小姐说的对，霍董，我们可得罪不起。要不就让他们先离开，等霍董来了再说吧。听到了吗？趁我现在好说话，我请你们这两个贱人立刻离开！哎，你个贱人，你敢推我？推你又怎么样？你对我做的又何止是这些？你个贱人，你居然敢顶嘴！你个贱人，你必须跪下来给我磕头道歉！现在该下跪道歉的人是你。妈，别跟他们废话了，既然他们这么不识好歹，那就应该像在医院那样打到他们跪地求饶。你们居然还敢提医院的事儿！当初是谁像丧家之犬一样被我踩在脚下苦苦求饶的？你们今天如果不跪下道歉的话，就休想走出这个大门！这要不算了吧，让人下跪多不好啊！是啊，有话好好说，让人下跪你太过分了。你们几个可都是霍家的深度合作伙伴，我是谁，应该不用多说了吧？这未来的霍家可都是我的，你们现在该怎么做，心里应该很清楚吧？方小姐说的对，请你们立刻下跪道歉。没错，赶紧下跪道歉，然后离开。你们会后悔今天说的这些话。来人，把他们两个给我按住！慢着，诸位，你们可还认得这个物件儿？你看，这是霍老将军10亿拍下来的翡翠，请顶级匠人打造的唯一一只镯子。这是霍老夫人的信物，见镯如见人。我的天，您真是霍老夫人？霍老夫人，是我们有眼无珠，冒犯您了。是啊，还望老夫人恕罪。霍洪州跟我提过这个翡翠镯子，可是这镯子怎么可能会在这个老残废的手上？因为这是我丈夫送给我的。我知道了，这个镯子明明就是你们偷的。就你们这两个穷酸样，怎么可能会有这么贵重的首饰呢？好啊，你们
明知道这镯子对霍老夫人这么重要，竟然还敢偷！要是被霍老夫人知道，你们两个可就死定了！赶紧把这个镯子还给我！给我！给我！你给我！你！我的镯子，你碰都不配碰！你个老不死的！你竟然敢打我！我让你的！住手！老夫人，霍董一会儿就来，让我先过来看看情况。这不是在霍家的老管家吗？哟，我当是谁呢？原来是你的老相好来了呀！啊，你们大家可都看到了吧？这两个狗男女啊，早就有一腿了。这镯子一定就是这个老东西偷来送给他的。你污蔑我奶奶和管家爷爷，你该的！我在霍家侍奉了40年，这只镯子是老将军在病榻前用最后一点力气亲自为老夫人戴上的，这份情谊岂容你们如此玷污？管家为我们霍家付出了一生心血，你说这话不仅侮辱了我和他，更侮辱了整个霍家。演？你们接着给我演呀！既然知道这镯子这么贵重，那还不赶紧给我拿过来！我告诉你们，他们这就是偷窃。你们如果谁能把这个镯子给我交过来，就算是你们立了大功，这霍氏集团啊是不会亏待你们的。对，不像说的有道理。你们要干什么？你们还真的信了他的鬼话了？可是他说的确实有道理，你还是把手镯交出来吧。做梦！赶紧把这两个人给我按住！谁要是能抓到他们，我就现场给他奖励100万的现金。哎呦，100万呢？方映雪，你以为你是谁啊？有什么资格在霍家的地盘上发号施令？就凭这张卡，可是洪州亲手给我的，无限额度，随便刷。哼，你倒是提醒我了。佳琪，给张秘书打电话，把这张卡停掉。你个老东西，你别搞笑了！就凭你想停掉洪州亲手给我的卡？喂，张秘书，现在立刻停掉我爸爸尾号888的副卡，对，现在就要。接下来就有好戏看了。你这装的还挺像呀！你以为这随便打个电话就能停掉我的卡？怎么，你是在玩过家家吗？哎，你们几个还愣着干嘛呀？还不赶紧把镯子给我抢过来！我说100万就是100万！真的被停掉了？不可能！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你这是你个贱人！我今天弄死你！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是你，一定是你！你在霍家不好好干，竟然滥用职权，冥顽不灵！你们都欺负我！你们等着，等霍洪州来了，我让他们把你们都赶出去！你以为我爸爸会听你的鬼话吗？你无端殴打我奶奶，害得她险些丧命的时候，你怎么不想想后果？我们霍家绝不容许你这种道德败坏的人！发生什么了？你这个贱人，居然敢打我妈！你放开我！你这个贱人！你觉得我现在还那么好欺负吗？我要把你们施加到我跟我奶奶身上，所有的一切都一笔一笔连本带利的还给你们！放开我！你这个贱人！映雪，求求，这到底怎么回事？洪州，你总算是来了。我们今天一直被他们在欺负。是啊，霍叔叔，就是他们。今天在医馆欺负我们俩的也是这两个贱人。他们现在居然还敢妄说你的母亲和女儿，竟然还有这种事！欺负你，
真是，我不去找你们，自己送上门来。那是他们应得的。这声音，你不妨回头看看我是谁。洪州，妈，佳期，怎么是你们？啊，你没事吧？洪州，你刚才叫他什么？妈，他好像叫那个老太太妈。洪州，你刚才的意思是说，她真的是你的母亲，她真的是你的女儿？你在说什么胡话？这还有假？刚才到底发生什么事？爸，他们都不相信我是你的女儿，不承认我和奶奶的身份。方映雪跟沈裘裘还联合这里的人，要把我们赶走。方映雪，到底是怎么回事？方映雪，你敢把这里之前的事情一五一十的都告诉我爸爸吗？你是怎么带人要赶走我跟奶奶，又是怎么羞辱我们的？佳琪，不是这样的，佳琪，这都是误会。把你的脏手给我撒开！我一次次说，我是霍洪州的女儿，她是我的奶奶。可是你们偏不愿意相信，你们不停地羞辱我奶奶，说我们是冒充的骗子，还联合这里的所有人要把我们给赶走。这些不是你方映雪和沈裘裘做的吗？完了，这全完了！我们居然帮着外人欺负霍老夫人。是我们信错了人，我们都被方映雪给骗了。所以你们刚说的都是真的？你们真的是向德荣和霍佳琪？保姆，我知道错了，我请您原谅我。你放心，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保姆，我真的没有认出来是您啊！这一切都是误会。误会？你对我百般羞辱，害我险些丧命。你现在轻飘飘的一句误会，就想算了吗？你居然背着我伤害我妈和我女儿，谁给的胆子？不是的，洪州，你听我说，我真的不知道他们就是伯母和佳琪，这一切都是天大的误会。那你倒是说说看，你们究竟对他们做了什么？说！现在开始装哑巴了，刚才不是很威风吗？既然你不敢说，那我就替你说。我们完了，彻底完了。从我跟奶奶进入宴会厅开始，你方映雪就仗着自己是霍家未来女主人的身份，把这里当成了你的地盘，在这里作威作福，兴风作浪，还想要抢走我奶奶的手镯，还联合这里的所有人逼我跟奶奶给你下跪道歉。好啊，好啊，在我面前装的温柔娴熟，背地里就如此蛇蝎心肠。洪州，你听我说，我没有想过伤害他们，这一切都是误会，真的。欺负我妈，伤害我女儿，就是在我心口捅刀，就是要我的命。她们是我在这世上最重要的女人，是我豁出性命也要保护的人。你怎么敢这么对他们？洪州，你听我解释啊！我真的不知道他们就是佳琪和伯母，他们穿的这么朴素，我真的没有认出来他们就是霍家的人。我要是
叔叔，不知者无罪，我们真的不知道他们的真实身份。要是知道，给我们100个胆子，我们也不敢的。好一个不知者不罪！如果我不是洪州的母亲，是不是你们就可以任意践踏？如果佳琪不是霍家的小姐，你们就可以任意欺辱。你们今天所做的一切，从骨子里看出了你们的恶毒。像你们这种道德败坏、仗势欺人的人，就根本不配入我霍家的门。可怜的东西，何必想见你？怎么样都不肯放你。今天上门堂嫂回去，把医院那件事绝不能让洪州知道，否则就太晚了。洪州，我知道今天的事情是我做错了，是我做事情偏激了一点。可是他们未必有你想的那么善良。今天就是他们一直在打我和乔乔。然后叔叔，刚才你来的时候也看到了，明明是他们一直在欺负我们。你们居然还有脸说是他们的错？他们受了这么多委屈，到头来还被你们污蔑。我当初怎么会被你这样心肠歹毒的人蒙骗？要不是我们一进来，你们就百般羞辱、恶语相向，我们又怎么会对你们那样？到现在还在推卸责任，简直是无药可救。不是的，洪州，你听我说，是你们为了报早上医馆的仇。洪州，我早上去医馆，我这脸上的伤就是被他们打的。是啊，霍叔叔，我和妈妈一直在被挨打，他们下手这么重，受害者是我们啊！不信，你问他们，是不是我们一直在被挨打？是不是我们一直在被欺负？确实，是方小姐母女一直在挨打。洪州，我们只是不想被伤得太狠了，我们这样做也属于正当防卫啊！你想想，要不是他们先欺人太甚，我又怎么可能会这样做呢？你和我相处的这段时日，你是了解我的，我何时与人交恶过？霍叔叔，我妈的品行你最清楚，你们相处了这么久，她平时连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怎么可能会无缘无故的对别人刻薄呢？方映雪，你还敢提医馆？那我问你，在医馆是谁仗着自己有几个臭钱就要抢走我奶奶的预约？是谁口口声声宣扬要把我们赶出江城？佳琪，我当时真的没有认出来是你啊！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孝顺伯母的，我是想去医馆找神医给伯母治病的呀！我这一片孝心，天地可见。一片孝心？那我问你，你敢不敢告诉我爸爸，在医院你都对我跟奶奶做了什么？你胡说！我什么都没有做，你这简直就是在污蔑！我污蔑？我什么都没有说，你就说我污蔑了？还是说是你心虚了？爸，你不是一直都想知道那天在医院还有跟奶奶的人是谁吗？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罪魁祸首就是方映雪和沈乔乔。你说什么？你说你奶奶心脏病发进 ICU， 你被打到住院，居然是他们干的？没错，就是这2个蛇蝎心肠、丧尽天良的女人干的。这个毒妇，对我妈和我女儿下这种毒手，我要把你们千刀万剐！霍叔叔，你放开我妈妈！这一切都是骗人的，是他们在骗你！洪州，放开我！洪州，没有，不是我们做的，是他们在诬陷我。爸，你放开他们，我倒要看看他们又要怎么编排我和奶奶。你们要是什么都没做，他们为什么平白无故诬陷？洪州，我和乔乔真的什么都没有做。既然你说的是真的，那请问你能拿出证据
就是没有证据，就别在这里血口喷人。还好我有先见之明，早就让院长把那间医院的监控都删了。现在死无对证，看你们能拿我怎么样？是啊，这凡事都讲证据，要是没证据的话，也不好冤枉人。佳琪小姐，你们能拿出证据吗？荣叔，我让你去医院调取的监控视频可以放出来了。大小姐，我正要跟你说呢，那天医院的监控视频被人给删了。什么？所以说你没有证据了？那没有证据，你就不能证明那天在医院我对你做了什么。所以你根本就是在骗人的。就是空口无凭就想给我们定罪，你编故事也得编得像样一点吧？有本事就把证据拿出来啊！洪州，你听到了吗？他们说的都是假的，他们就是在诬陷我。不过我看在他们是你母亲和你女儿的份上，我愿意原谅他们。霍叔叔，你看看我妈多善解人意啊，都受了这么多委屈，还会一心为你着想。要是换做别人，早就闹得不可开交了。也只有我妈那么爱你，愿意为你付出这么多。戏演够了吗？你们说我没有证据，好啊，那就请各位看向大屏幕，让他们好好看看你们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天哪，这也太狠了！看来是真的，他们也太惨绝人寰了。对呀。洪州，你这个毒妇，亏我之前这么信任你，你就这样对我最亲的人。霍叔叔，你还想说什么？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这视频不是已经被删掉了？我亲眼看见院长删的呀！你是让院长删除了，但是你没有想到的是，医院那天正好发生了重大的医闹事件，所有的监控都有司法备份。方映雪千算万算，却算错了这一步，这就是你应得的报应。什么？如果你细心一点，就会发现，那个帮你删除监控的院长，在3天前就已经停止调查了。不可能！王院长，我是霍佳期。什么？怎么是你？你不就是之前的穷酸货吗？还需要我再多说什么？霍大小姐，我求求你，大人有大量，那天不是我要那么做的，都是方映雪逼我的。我不知道您的身份，又不敢得罪她，只能是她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了。霍小姐，求求你饶了我这一次吧。那我给你2个选择：一，交出医院当天的监控视频；二，直接警察警禁。霍小姐，监控视频已经被方映雪删了。你们以为删除监控视频就万事大吉了？医院当天的司法备份系统可是直接连接公安机关的，你们这是在违法犯罪。我交，全都交，我把备份给你。给王院长，你都停职了，等着接受调查吧。霍小姐，求您了，放了我这一次，这都是方映雪逼的我。你这个毒妇，我真是瞎了眼，把你这样蛇蝎心肠的女人带回家，差点害死我唯一的亲人。洪州，你现在知道了吧？我和佳琪差点死在他们手上。不是洪州，你听我解释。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好说的？监控记录、医患证词、医院记录，全都在这里。不可能，不可能！我不信！洪州，你听我解释，洪州不是这样的，洪州，你听我解释。证据确凿，全都是你这个毒妇干的，你还狡辩什么？霍叔叔，不打不相识嘛，都是误会啊。不打
不相识，你还有脸说这样的话？真是有其母必有其女，你们这两个恶毒的女人，简直丧尽天良！霍总，这样的女人万万不可原谅。他们那天在医院差点害死老夫人和小姐，今天又大闹接风宴，这样的女人要是娶回家，可能是后患无穷啊！一个下人，这里轮得到你插嘴吗？放肆！荣叔在霍家40年，早就是我半个家人，你算什么东西，敢这样子说话？这对母女啊，就是这样的，拜高踩低，品行恶劣。他们看老夫人和佳琪小姐穿着朴素，就对他们的身份妄下定论，还污蔑我和老夫人有染。什么？他说什么？他胡乱造谣，说我和老夫人有染，说什么这个镯子是我偷给老夫人的，他们还要动手抢老夫人的镯子呀！你们这两个内心肮脏的毒妇！这镯子是我爸临死前亲手为我妈戴上的，40年从未离身，你们居然这样玷污它！红州，你听我解释，红州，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原谅？你那样对待我妈和我女儿的时候，怎么没想过原谅？红州，我求你原谅我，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就看在我们往日的情分上，你网开一面吧。方映雪，和你在一起是我这辈子最大的耻辱。黄州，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现在就去给他们认错，我现在就去给他们认错。伯母，我真的知道错了，我求您原谅我好不好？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愿意给你跪下，给你磕头认错。我错了，我错了。霍叔叔，求您冷静，以后你要跟我妈妈朝夕相处，不能因为这点小事就伤了和气啊，对不对？我跟我妈妈真的知道错了。看来你们还没有我这个老太太的记性好。我告诉你，这辈子你都别想进霍家。方映雪，我早就告诉过你，这辈子你别想进霍家的门。老夫人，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呀！我求您了，您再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吧！我愿意啊，以后把你当做自己的亲生母亲一样伺候。方映雪，你是失忆了吗？刚才不是还信誓旦旦地说，医院那些惨无人道的事不是你做的吗？爸，我看他们不仅想要抢走奶奶的手镯，他们真正的目的恐怕是要抢走整个霍家的资产。什么？这些是我雇私家侦探查到的证据。方映雪的前夫根本就没有死，他骗你的。方映雪跟她的前夫离婚之后，每一周都会秘密见面。方映雪，所以你一直都在骗我。我没有。每次他们见面之后，她的前夫沈大强就会去偿还部分高利贷。我很难不怀疑，方映雪就是为了侵吞霍家财产，所以才特意设计了这起前夫死亡的戏码。你胡说！这一切都是你在诬陷。
他都是胡说的，这一切都是骗人的！你这明明就是在污蔑我！是不是污蔑？让我们听听当事人是怎么说的。就是他！去年他前夫沈大强拿我爸的养老钱去放高利贷，说好3个月还，现在人都找不见了。我老公为了给沈大强还高利贷，被迫去工地打工，没想到从脚手架上掉下来，现在还在医院躺着呢。沈大强欠我50万，说是等他前妻嫁入豪门后还我钱。方映雪，这话是不是你说的？不是这样的，我没有说过这样的话。洪州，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方映雪，这里是你前夫这2年的银行流水，每个月都会有一笔来自你账户的汇款，这前后的金额加起来已经超过1个亿了。方映雪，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哼，难怪上个月听沈大强在酒桌上吹牛说他前妻就要成为霍氏集团的女主人了，到时候霍氏的一切都是他们的。是啊，他还说只要他前妻拿到了霍氏的财产，就可以还清所有的债务了。不是，方映雪，人证物证都在这儿了，你还要嘴硬是吗？要不要我把你的前夫沈大强也请过来，跟你当面对质？他现在就在酒店外面。不要，千万不要叫他进来。洪州，你听我解释啊！解释？你还解释什么？难怪你一直催着我立遗嘱，一直打听公司的股权结构。原来你打的是这个主意。我早就说过，他看上的不是你这个人，而是我们霍家的亿万家产。不是的，不是这样的，是那些讨债的逼的我们也是被逼无奈啊！被逼无奈？被逼无奈，你就可以算计我们霍家的资产？被逼无奈，你就可以害得这些人家破人亡吗？是啊，我爸到现在还躺在医院里，等着钱做手术。当初就是相信了沈大强的鬼话，把钱都借给他了。我求求你了，你把我的钱还给我吧！我的孩子还要上学，我老公还在医院等着救命了呀！洪州，这一切都是沈大强逼我的，他手上有我的把柄，我不得不听他的话呀。是吗？方映雪，事到如今，你还在撒谎。等拿到霍家的财产，我们就远走高飞，带着乔乔去国外过好日子。你自己的声音不会都听不出来吧？难道说这也是被胁迫的？听我解释，是我糊涂，是我该死，是我一时鬼迷心窍。我求你，你再给我一次重新改过的机会吧，求你们了。你以为你磕几个头，流几滴眼泪，说几句好话，就能抹去你做过的一切，就能弥补这些无辜的家属的伤害？老夫人，我求您原谅我吧，你打我也行，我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你让我做任何事情都可以，是我的错，我不要脸。我不要脸，都是我的错！快瞧瞧，快点打自己，快点！求你原谅我好不好？方映雪、沈乔乔，你们现在说原谅，晚了。你们哭了，不是因为你们知道自己错了，而是知道你们进不了霍家，不能得偿所愿的享受荣华富贵，别假惺惺了。妈，算了吧，我们放弃吧。既然霍家进不去，那我们也不能把自己给搭上啊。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不行，我不能放弃。洪州，
我求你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妈，算了，霍叔叔，是我们错了，是我们不该痴心妄想进霍家，是我们太过贪心，我们这就走，再也不碍你们的眼。走？事到如今，你们以为走得了吗？爸，这样的人就应该交给法律来处置。荣叔，报警。是，大小姐。沈乔乔、方映雪，你们知道你们犯了什么罪吗？方映雪，你在医院公然抢夺他人财产，并试图伤人，涉嫌故意伤害、侮辱罪。你还处心积虑的想要抢夺我们霍家的财产，涉嫌诈骗罪，数罪并罚，至少10年以上有期徒刑。不，我的人生不能就这么完了。还有你，沈乔乔，你作为从犯参与并实施故意伤害，还涉嫌侮辱罪，你的刑期也不会短。我不能走了，妈，我们快跑吧！想跑？你把我老公害死的时候，有没有想到今天？你们这些败类，就应该把牢底坐穿！方映雪、沈乔乔，你们走到今天这个地步，是你们罪有应得。就是他们2个。方映雪、沈乔乔，你们涉嫌诈骗、敲诈勒索等多项经济犯罪，现在跟我们回趟警局接受调查。不要抓我！我们都已经规定清饶了，你们还想怎么样？霍红州，你以为你能白睡我妈妈吗？你们给我们的钱都是应该的。对，乔乔，你说的对。霍红州，你跟我在一起的这段日子里，你给我的每一分钱都算是给我的补偿。现在你竟然要送我去坐牢，你才是那个无情无义的人。方映雪，我给你的是情分，你骗我的是犯罪。你真的以为感情能拿来买卖，能为你的罪行开脱吗？别再为自己的贪婪找借口。从你们算计霍家财产的那一刻起，你们就应该想到会有今天。霍家七，要不是因为你，我早就当上霍家太太了。放开！我要杀了你！小心！当众行凶，罪加一等。你这个丧心病狂的女人，当着我的面伤害佳期，我一定会请最好的律师。霍红州，你才是那个薄情寡义的负心汉。我咒你的霍家不得好死！我就是做鬼也不会放过你！天作孽，犹可恕；事作孽，不可活。这一切都是你们咎由自取。放开我！放开我！霍小姐，那我们的债务怎么办？冤有头，债有主。沈大强就在酒店外面的警车里，你们应该去找的人是他。至于他之前从我们霍家转移出来的财产，已经足够还清你们所有人的债务。你们只需要去警局配合调查，就可以依法追回自己的钱。走吧。走。这件事情终于结束了。至于你们，刚才不是对那2个母女的鬼话深信不疑吗？你们这般趋炎附势、拜高踩低的嘴脸，跟那2个母女有什么区别？霍董，我们也是一时糊涂啊！求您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我们真的知道错了。从今天起，我霍氏终止与你们的合作。我霍某最看不起你们这些趋炎附势的小人。霍董，求您高抬贵手，我们公司全靠着和霍氏的合作维持。是我们犯了错，瞎了眼，被方映雪那个毒妇给欺骗了。霍董，我们也是受害者呀！我不想看见他们，让他们走。是。看，最有用的抓走这样。回家，
一家人团团圆圆，好好吃个饭。好。你爸临走前说要让我替他看着你长大成人。如今佳琪都这么大了，佳琪呀，这镯子送给你了。谢谢奶奶。妈，佳琪，爸要是今天看到这一幕，看到你身体康健，看到佳琪乖巧懂事，他该有多欣慰。妈，这些年你一个人把我拉扯大，我默默带佳琪，你受苦了。奶奶，爷爷一定在天上保佑着我们呢。您呢，要健健康康的，看着佳琪结婚生子，看着您的重孙叫您太奶奶呢。好，我要看着我的乖孙女风风光光的出嫁，我还要看着你未来的孩子叫我太奶奶。到时候我们四世同堂，那才叫热闹。妈，佳琪，经历方映雪这件事，我是彻底寒了心。我决定不再娶妻，我们以后好好过日子，我不会让任何人破坏我们的家庭。爸，您别这样说，要是将来遇到真心待你的人，我跟奶奶又怎么会不欢迎呢？重要的是要心地善良，人品端正。我们也不希望你一直孤单啊，只是我们希望你能找到一个真正值得相伴一生的人。佳琪说的对，洪州啊，经历了这件事，我们不应该因噎废食。妈说过，只要你能遇到对的人，真心待这个家的人，妈都会接纳。妈，佳琪，有你们这句话，我就心满意足了。不过现在，我只想好好陪着你们。从今往后，我们一家人再也不分开。少爷、老夫人、小姐，看你们聊得这么开心的，不如我给大家拍一张全家福。这么温馨的时刻，应该被纪念呀。好啊，荣叔说的对，我们一家子都已经好久没有拍合照了。来，再往中间靠一些，笑得更开心一些啊！来，1、2、3。